继续来看这个韩国族的倾听之旅。今仔日来到南投，除了到庙寺拜拜，韩国族嘛针对农业、工商业、甲观光这三大层面，甲南投的乡亲来座谈。啊，南投县的立委柯淑华专程陪着韩国族走行程。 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南投第一站到民间乡寿天宫参拜，在地立委柯淑华陪同。南投县自己在整合的部分呢，架构已经非常的完整了，所以我们尽量让韩市长有更多余的时间去有一些比较县市比较大的地方可以多留几天，南投县我们会帮他补好。拜庙提早结束，韩国瑜车队伫路边暂停10分钟。 真侪经过的车辆只会当开伫双黄线，警方赶紧来指挥交通。第二站是甲当地民众农业座谈。因为我们没有跟外国签那个贸易协定，所以造成我们的税负、税金，那个税金那给人。 南投农民讲到地hiệu甲农产品外销税金的问题，以及南投农业转型现况，希望未来不管什么人做总统，拢会当为本土农业找出一条好的出路。